2024年啊，对于加拿大移民申请者来说是艰难的一年。这一年中啊，移民政策发生了180度的大转向啊，从欢迎移民到想尽办法驱赶移民，移民的难度呢也相应的直线飙升。而对于加拿大社会来说呢，这同样是不消停的一年。频繁的移民政策变动之下呢，加拿大社会也跟着左右摇摆啊，经济上的增长呢也同样找不到方向，可以说是乱象丛生。我们不禁要问了，加拿大的移民体系到底怎么了？又为什么会走到今天这样一个地步？未来又会怎么样？要回答以上的问题啊，我们先来盘点2024年中呢，加拿大移民政策出现的一些重大的调整。2024年1月1号，提高学签申请的生活费用要求从1万加元上涨到2万。1月22号，宣布大幅缩紧留学生配额，2024年的配额36万，比2023年减少了35%。4月30号，联邦自雇移民申请暂停2年，同时对 SUV 创业移民的支持机构进行限制，从而大幅减少了 SUV 的配额。5月1号，劳工部增加对低工资利米亚劳工批文的要求，绝大多数的城市地区将无法申请低工资类别的利米亚。6月21号，留学生毕业工签不能再从边境申请。9月1号，本专科留学生将不再允许为配偶申请开放工签，就读公司合办 college 的留学生呢，将无法申请毕业工签。10月24号，出炉未来3年的移民规划。2025年永久居民配额从50万减少到39.5万，其中省提名配额减半，这也是自2015年自由党上台以来第一次大幅减少移民计划，正式标志着加拿大移民风向的逆转。10月30号，魁省宣布暂停经验类移民 PEQ 和技术移民 RSWP 的项目而这2个项目占据魁省移民90%以上的份额。11月6号起呢，不再统一签发有效期长达10年的多次入境旅游签证加拿大的10年签正式终止。11月8号，劳工部将低薪和高薪利米亚之间的分界线呢再次提高了20%，直接将数十个职业分到低薪工作。11月15号，留学生更换学校呢必须要重新申请 Study Permit 学习许可。11月21号起呢，移民部长米勒多次在媒体上透露，正在考虑取消或者降低移民中的利米亚加分。12月18号，宣布取消在边境换取工作和学习许可，俗称叫 Flagpole 改为只能从网上申请。怎么样？说完这一系列的改革措施，您是不是也有些跟不上节奏？其实不光是您，即使是很多加拿大的专业的持牌移民顾问或者是律师，甚至连移民部的官员都是晕的，谁也跟不上这样的变化节奏。现在加拿大移民政策的变化已经可以用疯狂来形容。过去3年中呢，加拿大是疯狂的要人，而在2024年，加拿大又开始疯狂的赶人。从2021年疫情过后开始呢，加拿大敞开国门，开始欢迎大量的留学生和务工者。3年的时间内涌入了几百万人。而到底是几百万人，现在没有一个人能够知道确切的数字。根据2024年11月25号加拿大移民部长米勒在国会发布的一个数字，光是在2025年就将有490万份居住许可到期。也就是说仅仅要到期的临时居民就有490万之多，再加上没有到期的，您想想能有多少？而根据2024年4月24号在国会的一个简报加拿大至少还有50万的无证外国人，也就是非法移民。其实现在加拿大总共有多少临时居民已经是无从统计了，移民部长的各种数字也都是乱的，超过500万人，我相信肯定是有的。您可以想象在过去几年加拿大的国门是有多松而移民体系是有多乱。而2024年的移民政策则是来了一个180度的原地掉头，对留学、务工以及移民都进行了史上最剧烈的一个政策调整。也就是过去3年积累的大几百万人，现在的加拿大政府想要在短时间之内快速的赶走清退，就是这么疯狂。您要问加拿大的移民问题到底出在哪儿？我曾经在很多期视频当中都做过一个详细的论述。那么今天呢，我们再来简单的回顾一下。加拿大的永久居民数量，2021年是40.6万，22年呢是43.7万，23年呢是47.1万，24年的前10个月是41.4万，预计全年呢大概就是48万左右。
每年40多万的永久居民呢，其实是合理的，因为加拿大的人口的总和出生率已经降到了历史新低的 1.26， 是欧美发达国家中倒数第二。如果不引入移民，人口数量就会倒退。而每年40多万的永久居民，也就是1%多一点的人口增长，无论是对经济、文化、社会的发展，都是有益无害的，是非常健康的。问题呢，就出在临时居民。疫情后加拿大的经济受到比较大的影响。为了拉动经济呢，小特鲁多的自由党政府选择了一个其他国家都无从效仿的刺激手段，那么就是吸引临时居民。临时居民并不是旅游或者探亲的人，而是留学或者务工是长期在加拿大生活的人。他们来到加拿大的目的呢，除了最直接的学习或者工作，更深层次的，几乎每一个人都是奔着移民来的。而作为一个全世界最重要的移民国家之一加拿大深知临时居民能给这个国家带来什么。我们简单来算一笔账，根据加拿大统计局的数字目前留学生在加拿大的平均学费是每年4万加元左右生活费呢也至少需要3到4万，加起来就是7到8万的每年的总支出。而截止到2024年底加拿大大概有140万在读的留学生，光留学生一年就能给加拿大贡献1000亿加元以上的收入。而加拿大2023年的 GDP 呢是2.14万亿加元。这也就是说光留学生带来的直接收入就至少占到了加拿大 GDP 的 4.6% 以上。而我们仅只算了140万的在读留学生，如果按照500多万临时居民给加拿大带来的经济带动就是按照人口比例来算，比如说加拿大目前总人口是4150万，那么500万的临时居民也就是12%的 GDP。加拿大的自由党政府就是看中了这点经济利益在经济增长乏力、政府连年赤字的情况下呢，把宝全都压在了移民身上。其实放眼全世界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敢走这样一步险棋。但加拿大呢，确实有这样的基础，就是因为之前几十年的移民政策所积累的吸引力，再加上疫情后世界各个国家在移民政策上都趋于保守，那么加拿大敞开国门的政策呢，也立竿见影，一下子涌入了几百万人。我们来看一组数据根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数据，对比2019到2024的 GDP 增长，5年间呢，加拿大是增长了 5%，排在 G7 国家当中的第2，除了落后于美国，甚至大幅超越英法德意日。您是不是以为加拿大的经济还不错呀？先别下结论，我们再来看另外一张图。还是根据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的数据从人均 GDP 上来算，加拿大在 G7 国家当中居然是排名最后19年到24年的5年当中倒退了 2% 以上。5年间GDP 增长了 5%， 但是人均 GDP 却倒退了 2%。这两组截然相反的数据说明了什么？其实很简单，加拿大最近几年的经济增长全部来自于500多万的临时居民的人口红利。但是人口增长过快呢，也大大稀释了人均 GDP， 更让社会资源不堪重负，房屋和各种服务设施呢都人满为患，而大量的临时居民呢也抢占了一部分低端的工作岗位，这些呢都引发了一些本地人的负面情绪纷纷把社会问题呢也归咎于移民的增加。而面对民怨的高涨呢，加拿大的总理小特鲁多呢也开始甩锅。11月份呢，还专门发布了一个类似于纪录片的视频，以一个第三人称的视角呢来分析加拿大移民困境的起因和后果。Immigration. Let's talk about it. In the last 2 years, our population has grown really fast, like baby boom fast. And increasingly, bad actors like fake colleges and big chain corporations have been exploiting our immigration system for their own interests. So we're doing something major. We're reducing the numbers of immigrants that will come to Canada for the next 3 years. 当然了，这个视频被骂的是体无完肤，19000多个评论里99%都是批评他的。其中呢，有一条点赞最多的评论呢是这样说的：这就像是有人放火烧了整条街的房子，然后坐下来严肃地跟你讨论安全防火的问题。我呢是非常赞同这个评论基本上总结了自由党政府的一个表现，典型的贼喊捉贼。
特鲁多呢，把所有问题都推给了加拿大的大专院校，推给了雇佣外国人的雇主，推给了移民顾问，但是唯独把政府的责任推卸得一干二净。所有的移民制度设计，不就是移民局来制定的吗？发多少签证，放多少人入境，不就是联邦政府来把控的吗？而这个视频当中最让我不理解的是，特鲁多把超额扩招这种临时居民的初衷归咎于加拿大的劳动力短缺。劳动力短缺在经济上本就是一个不成立的概念。一个国家的宏观经济永远是跟着劳动力水平成正比发展的，除非是像现在处于战争当中的俄罗斯、乌克兰，可能一下子失去了几十万的青壮年劳动力这是劳动力短缺。而加拿大在疫情期间出现的劳动力短缺就是一个表象。加拿大当时采取了在西方国家中最严格的管控措施，再加上不分青红皂白的全民发钱使得一部分人不想上班。但这就意味着加拿大永久损失了很多劳动力吗？当然不是的。在社会回归正常之后，在政府停止发钱之后，几乎每个人都会重回工作岗位。而且如果真的存在劳动力短缺的问题，那么经济上反而是好事。劳动力短缺呢，就意味着高就业率，意味着大学生、年轻人甚至新移民都很容易找到高薪的工作，这不就是经济蓬勃发展的一个象征吗？所以特鲁多的自由党政府就是在撒谎。加拿大缺的根本就不是劳动力，加拿大缺的是多年以来积累下来的经济增长乏力，缺的是快速扩大的政府财政赤字，缺的是生产力、生产效率和人民奋斗的激情。但是呢，小特鲁多并不想去改变这些加拿大社会的顽疾，而是用了一个最能立竿见影的特效药，也就是人口。他把移民当成了政治工具，更把移民当做了加拿大经济的摇钱树。但是呢，小特鲁多错了，把人当作工具，当作砝码，必定会遭到反噬。500多万临时居民呢，虽然能够在短期之内拉动 GDP， 但是呢，移民不是经济的引擎，移民只有长期的安顿，在真正的融入社会之后呢，才能够体现出其经济价值。而500多万的临时居民呢，并没有移民的身份，只是拿着留学和工作的许可，向着移民的身份在努力。这样的临时身份呢，就给了这个社会许多的不稳定的因素。以大学为代表的这个留学市场以租房和餐饮为代表的城市服务，都是短期的虚假繁荣。一旦热潮退去呢，马上会进入萧条。同时呢，低等级就业市场竞争趋于白热化，本地年轻人和低收入群体呢很难找到工作。但另外一个角度，高等级工作同样很难找到人，本地人才大量向美国流失，而由于移民体系的不健全大量来自于南亚次大陆的移民涌入，导致现在的移民素质反而不如以前，更是形成了单一民族化和单一来源化。移民呢，不但没有拉动加拿大的经济，反而带来了一系列的巨大社会问题，尤其是多元文化的基础已经开始动摇。而我们从移民的角度来观察，移民们更不好过。留学生发现大专院校的这个质量很水，几乎所有的同学都是留学生，基本学不到什么东西。而工签持有者却发现呢，工作极其难找，雇主还百般克扣，那点微薄的薪水不但负担不起加拿大昂贵的生活，甚至呢还不如原来在母国的生活。最重要的是，拿到移民身份还遥遥无期，移民的竞争实在是太激烈了。在如此残酷的竞争下呢，你就会发现周围的有些人为了移民而铤而走险，像假结婚、假工作，甚至假难民，到处都是，乱象丛生。尤其是难民申请截止到2024年10月份，加拿大积压的境内难民庇护申请呢，已经是达到了26万件。要知道，这26万的难民庇护申请呢，全部都是要经过难民法庭的挨个审理，其审核的周期呢，至少要长达5到8年。而在这5到8年当中难民的申请者不但可以获得合法的工签，甚至还有可能拿到难民的福利。一个难民申请者福利每年就要高达数万加元，甚至远远超过本国公民的福利。而仅仅在2024年的前10个月，加拿大境内难民庇护的申请就达到了14.6万，全年的数量呢更是要超过17万。
而在特鲁多刚刚接手加拿大的2015年，全年的难民庇护申请呢，则是1.6万，10年间整整涨了10倍还多。而2025年，难民的申请数量还将持续的升高。您想想，这对加拿大的联邦财政将会是一个多么大的一个负担。而政府的财政收入基本上都来自于人民的纳税，也就是说老百姓每年成百亿、上千亿的纳税，都去养活了那些难民庇护的申请者。而且呢，这些难民庇护的申请者呢，都是在加拿大境内提交申请的，并不是经过联合国难民署和加拿大私人赞助的传统意义上的难民。您想想哪里会一下子冒出这么多的庇护的申请者？其中呢，又有多少是从学签、工签转成了难民申请？有多少就是为了维持一个在加拿大的身份？又有多少就是为了拿一份难民的福利？我相信每个人心中都有答案。而难民的申请呢，只是加拿大移民体系濒临崩溃的一个角落。在学签、工签、保姆移民、农业移民、偏远地区移民、意义快速通道移民、自雇移民、SUV 创业移民，甚至配偶担保移民，几乎所有的移民项目上，申请数量呢都已经远远超过了政府能够处理的极限。申请人太多了，难度已经高到了天际。而这一切的根源呢，就是加拿大政府肆意妄为、肆无忌惮地收割临时居民的韭菜。现在呢，事情已经发展到了无法挽回的局面。根据调研机构 Environics Institute 2024年9月的一个调查，目前有 58% 的加拿大人认为移民太多了，也就是说 58% 的人民开始反对移民，而支持的只有 36%。但仅仅是2年之前的2022年，支持移民的数量呢是 69%， 而反对呢只有 27%。您如果看到曲线的话，2022年和2024年正好形成了一个大交叉。而这样的民意呢，也是自1998年以来26年中反对移民的呼声第一次超过支持移民。而在民意中出现反转呢，其最大的原因也是出在经济。经济不好，加拿大的政府直接将锅甩在了移民上，尤其是临时居民上加拿大的普通老百姓其实没有几个是懂经济的，他们只是看到大量的移民涌入，一下子公共资源变得紧张，房屋租金上涨，而低端的工作岗位又被抢走治安和社会风气更是直线下滑。在政府的舆论引导下呢，所有矛盾的焦点自然而然就集中在了移民上。但是真实的情况是这样吗？就像是我们前面计算的的确人口的快速增加呢，必然增加了社会的压力。但是呢，从经济的角度，无论是临时居民还是永久居民，都为加拿大的 GDP 做出了巨大的贡献。就像是我们前面提到的单单是临时居民为加拿大贡献的 GDP 就超过了 10%。如果没有这些人加拿大的经济将会直接出现大幅的倒退。说白了，加拿大经济的恶化问题根本不是出在移民上，而是自己太安于现状，太过于依赖美国，再加上自由党的治理以及疫情的冲击，导致后疫情时代经济发展失去了动力。整个2024年加拿大的移民政策的改变归纳起来就是2个字：感人。但如果真的这个国家一下子少了400-500万人，再加上美国特朗普的关税制裁，您能想象这个国家将会面临怎么样的衰退吗？所以我可以很负责任地说，2024年加拿大移民政策的大转向就是彻头彻尾的一个矫枉过正。小特鲁多呢，企图赶走临时居民来挽回民意，来争取2025年大选的选票。他再一次把移民当作了政治的工具。互联网呢是有记忆的，2017年1月20号，特朗普第一次上任美国总统，而在8天之后的1月28号，特鲁多呢发布了那条著名的 Twitter： 对于那些逃离迫害、恐怖和战争的人，加拿大将欢迎你们，无论你们的信仰如何，多样性就是我们的力量。现在看看这样的话是多么的可笑，又是多么的虚伪。好了，讲到这儿呢，你应该对加拿大的移民问题的根源有所了解了，更知道为什么加拿大的移民政策在2024年会有一个180度的大转向。
而后面更加关键的问题是，在2025年加拿大的联邦大选中将会有一个什么样的结果？加拿大的各项移民政策将会迎来什么样的改变？而加拿大的移民将会走向何方？我将会在下期加拿大移民2025年展望中呢，给大家带来一个详细的分析。好了，感谢您收看本期的大伟探秘加拿大，我们下期再见。